十分访谈，我们今天来谈的就是英国拖延脱欧。英国呢原定是在今天3月29号正式的脱离欧盟，但是脱欧协议遭到了英国国会否决了，而推迟了脱欧。英国脱欧的进展呢，接下来会有如何的发展？那么目前的局势对当地人民又有什么样的一些影响呢？我们欢迎季先白博士，他是来自新加坡欧盟中心客座研究员。你好，欢迎。主持人好。好，先来谈谈刚才在新闻当中已经谈及到的，说现在欧盟已经同意了允许英国把这个脱欧的期限推迟到5月22号，但有一个条件，就是国会必须要在这一个星期通过这个退出协议。请问博士，目前为止呢，英国国会有没有不允许这个退出协议通过的理由？今天晚上英国议会将进行第三次表决，表决的结果也许还是会否决特里斯梅现有的脱欧协议。嗯，您觉得最大的原因是什么呢？最大的原因就是英国脱欧这件事情非常的难，很多人觉得很难，但是没有想过这件事有这么难。主要有两点原因，第一是从1973年开始，英国已经参与了欧洲一体化进程40多年的时间，想彻底的抽身而出不是一朝一夕能够完成的。第二是呢，在英国的脱欧的谈判过程中是1对27，是有点寡不敌众的感觉。一边是英国，一边是27个欧盟成员国，而且27个欧盟成员国是相对的团结，英国这边却是相对的分裂。在2016年，这次脱欧的公投中，我们也看出，在脱欧这件事情上，英国是南北分裂、城乡分裂，年轻人和年纪大一点的人分裂，精英和民众分裂，最后造成了52%对48%这种几乎一半对一半的这个结果。这种分裂是英国现在脱欧非常困难的一个重要原因。同时，英国执政的保守党，就是来实施这个操作这个脱欧谈判的保守党，就是不够团结。党内的亲欧派和疑欧派一直是水火不容，而且在2017年特里萨梅判断失误，提前举行了大选，让保守党失去了国会多数党的地位。去年年底，保守党又弹劾特里萨梅，让特里萨梅元气大伤。这样，在这样一个撕裂的社会，在这样一个弱势的政府的情况下，是很难在脱欧的谈判中有什么得到。可能还是会回到一个你说南北分裂的这个情况。北爱尔兰的这个边境问题呢，似乎就是这次脱欧的其中一个关键死结啊。那能不能给我们进一步的说明这个问题处在哪里呢？北爱尔兰的边境问题是确实是整个问题的症结所在。它涉及到历史、现实种种原因，但是简单来说，就是英国脱离欧盟之后，那么英国和欧盟之间必须有一个边界。英国作为一个岛国，它唯一的陆上边界就是在北爱尔兰和爱尔兰共和国之间，就通往这个大陆，对，这个欧陆那边。考虑到过去爱尔兰岛上几十年血腥冲突的历史，英欧双方又希望保持这个边界的开放性，所以这是一个看似打不开的死结。一方面是必须得要有边界，另外一方面，双方又同意又不希望有边界，所以欧盟提出的所谓的北爱尔兰后备方案，就是如果说将来欧盟和英国达不成某种贸易协定，那么北爱尔兰将留在欧洲的单一市场内。但是英国会认为你这样，要么让我永久的和你绑在一起，要么就是造成我的领土分裂，所以这是不可以接受的。就您的观察，您觉得说到了最后所谓的两者被绑在一起，这个情况发生的可能性有多大？如果说两者绑在一起，那么是英国和欧洲一定形欧盟形成了一个永久的关税同盟。那么现在这个关税同盟并不是保守党的施政纲领，但是是工党是相对来说比较支持这个协议。说如果说能够举行大选，工党上台，那么有可能会跟欧盟重新谈判，寻求建立永久的关税同盟的一种可能性。你觉得商家会希望看到这样子的结果吗？现在可能性比较大的就是硬脱欧，硬脱欧就是一个两败俱伤的结果，就是所谓的 no deal 没有协议，无序的脱欧。对欧盟来说，它将有一个420亿欧元的财政赤字，因为英国不需要交分手费了嘛。但是也许对英国和英国的企业来说，损伤会更大，因为之前谈好的到2020年底的这样一个过渡期，现在就没有了。英国包括很多这个厂要撤出这个欧洲吧。英国经济将硬着陆，所以说有可能会造成，比如说货币贬值啊、通货膨胀啊、流水线生产受那个停滞、食物药品短缺等等问题。英国自己的央行做的测算是，如果说有无序的脱欧，就是硬脱欧的话，那么英国的 GDP 可能会损失9%，国际货币组织国际货币
货币基金组织给出的数据是大概5%，所以不管怎么样，这个硬脱欧对英国经济带来的损害都已经超过了10年前，亚洲全球经济危机对英国的损害。就像您刚才说的，现在已经有部分企业要撤出英国，现在欧洲大陆设厂。去年上个月，日本的 Honda 就宣布要关闭一个在 Swindon 7000人的汽车生产的工厂。这7000人中，很多人是有几代人或者整个家族都在这个工厂里工作。如果这样的工厂现在要决定撤离英国，那么这7000人就面临失业的问题，这些人怎么办？然后英国脱欧之后怎样保持就业，还有保持住投资的信心，应该是英国政府的很重要的。似乎看到这个脱欧的这个期限越推越迟的话，对这个经济成本是会越来越高。那么特里萨梅为什么还要坚持要脱欧呢？脱欧是2016年全民公投的结果，他上台的承诺就是他将带领英国离开欧盟，所以现在他为了能让议会通过自己的这个脱欧协议，他甚至提出了，如果说你们同意我的脱欧的协议，那我将辞职。他一方面是要为现在的一片混乱要负责，他是首相，他要负责；一方面呢，他也是希望能够以自我牺牲的方式来换回党内的支持。他会成功吗？他是说你们对我不满意。但是只要你支持我的脱欧协议结束之后，我立刻就下台。你们可以选一个你们满意的领导人来和欧盟进行下一阶段的谈判。您的观察是觉得他的这一期会起到作用吗？他的这个辞职的承诺已经在党内获得了一些特别是脱欧派的支持，但是今天晚些时候如果说希望他的协议能够通过的话，光有党内的支持是不够的，他还需要北爱尔兰的 DUP 包括工党部分议员的支持。目前 DUP 说这个你辞不辞职对于北爱尔兰边境问题没有什么任何改变，所以我不会改变我的立场。工党有可能支持，但是他也有自己的考量，因为如果说他们今天晚上支持特里萨梅的协议，那么特里萨梅如约辞职的话，那么保守党可能会推出一个更加强硬的硬脱欧派的，比如说 Boris Johnson 来做下一任的首相，那么这也不是工党所希望看到的，所以工党也是一个处在很矛盾的状态。他们至于会不会支持特里萨梅的这个协议，我们也要再观察。是，我们还是看到回到这个，如果说一旦这个脱欧成功的话，接下来对当地的人民的生活啊、经济脉络啊这等等方面会有哪方面的影响呢？那取决于英国政府将在脱欧之后推行什么样的经济政策。他们有很多种选择，比如说和欧洲进行所谓的 WTO terms 的贸易，但是目前来说，英国并没有一个自己独立的 WTO 的一个贸易政策，所以它要重新建立贸易政策。它如果说选择全方位的自由化，比如说他要做泰晤士河上的新加坡，那么但是对全方位自由化有些政治上的阻力，所以现在如果说英国能够想短期内抵御这个脱欧的冲击，那么他可以选择跟美国建立自由贸易的关系，或者说他甚至可以加入新加坡也参与的 CPTPP， 就是全面且先进的CPP TPP， 这样呢能够冲击一下他离开欧洲单一市场的这个这个冲击。您怎么看呢？比方说这个东南亚的这个市场是越来越受到这个吹捧，那么它这个脱欧的情况对来说对新加坡的经济效益会有帮助吗？目前来说英国脱欧对于它本身的冲击比较大，虽然它是世界上非常最前十的经济体，但是由于它主要的贸易是和欧洲大陆进行的，它和东南亚地区的贸易相对来说没有和欧洲贸易那么深厚，所以说短期内对本地对本地区的经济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其实刚才我们也特别提到了说，关于现在人在英国的新加坡人工作的也好，求学的也好，主要对于他们来讲会不会生活面对什么样的变化？短期内还是有好处的。如果你是去求学的，因为英国脱欧之后，英国大学对欧洲本地学生的吸引力将有所降低，那么有位置空出来，本地人就可以读书。但是因为脱欧之后，英国大学从欧洲拿到的研究经费，包括教育补贴都会相应的减少，所以奖学金的申请也许会更加激烈。如果你是想去做工呢，也是特别是高技术的人群呢，也是有机会的，因为英国也面临着一个高素质劳动人口短缺的问题。如果你是旅游，现在英镑那价格特别脱欧之后，英国也许会让英镑进一步的贬值来刺激出口，那么对于我们来说就是
购物更加便更加便宜了。这倒是。但是我们所说的这些短期的红利都是建立在英国经济的脱欧之后比较稳健的一个大的前提之下。如果说英国在脱欧之后经济出现断崖式下滑，下降9%-5%的话，那么这些短期的红利都是不会长久的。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大方向，在接下来可能24小时之内，您就预计我们可能会看到什么样的变化？也许第三次公投依然会不会拒绝？第三次投票依然会被拒绝？明白。好的，谢谢您的分析，季博士。谢谢。英国脱欧啊，最终是不是结果是如何？我们就要真的拭目以待了哦。是的。其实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哦，我们来看点轻松一点的了。每年这个3、4月呢，社交网上会看到很多人，大家都会去到日本各地去旅行，而这时候呢，你们可能会看到很多都是盛花樱花盛开的景象。是，那么过去的星期三呢，就是日本的樱花日，适逢樱花盛开的季节，网友们呢就纷纷拍照分享。那么稍后的网开眼界呢，就会带你一起去欣赏，千万别走开了。